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获利方程式》。今天大盘终于让多头喘了一口气后，非常关键性的一根123点的一个涨红后，让加权指数很快速的去化解了一个短波，这个 N 头直接向下急杀反转的这个风险哈。在今天的这一根长红出现之后，至少确认3天9622的一个短低，不去做一个跌破。第二个，下降压力的这个量能潮来讲，一根大量的长红可以向上表态后。所以这个盘势格局真的是倒数秒钟的压哨球，这个是最后一颗球的四坏球保送，让多头真的是化解了非常危急的一个风险。好，既然三日不破低，我认为至少短空可以确认结束了。所以今天这个盘势格局在开盘八法跟量价同步多的一个状况之下，昨天廖老师跟大家预告的一个四重转折，今天可以初步确认向上变盘了。来，尤其是当这一条60日的移动平均线，其实这种关键性的一根中长红没有拉出来，季线只剩下10天，就即将进行一个波段反转。所以这一根中长红对于多头来讲，真的是非常关键的一根长红 K 哈，因为季线扣底值刚好在9287，只剩下12345678910。就扣底到9650到9700，10根的一个 K 线哈。所以关于整个盘势格局来讲，今天的这根长红 K 真的是多头来讲非常关键、非常紧急的一根长红。也因为这根长红出现，廖老师开宗明义，关于整个后续的盘势格局的看法来讲，我认为有50%的机会走回升的波段，所以我认为这一波的一个多头，尤其前面的这个10天，投资朋友，尤其前面的这5天，哈，好，我更改一下我的用词，哈，剩下这5天非常非常关键，哈，不是叫大家全力去抢多，这个主升段要涨到哪里去，涨到万点，哈。那刘老师开宗明义跟大家讲，哈，即便这一根长红 K 出现了之后，我认为这就是我所说的最后一波多头逃命波，哈，有可能是今年加权指数的最后一波的多头逃命后。所以廖老师今天特别推出一个母亲节礼物，无论如何电视机前面的投资朋友，你一定要问问看。好，这里廖老师有一个非常关键的帮大家去做一个紧急资产管理、紧急逃命的一个计划后，因为我真的不希望只有廖老师的会员朋友开心快乐后。好，今天加权指数一个短波的一个开高，站上9772，我们把所有的波段空单全部停利回补出场后，顺势就反手做多。好，10点钟，9772站上，所有空单全部补掉了哈。这个盘势格局多方的时间有机会再拉长，然后期货波段多单就顺势反手买多了。因为接下来如果是第五波，通常是涨权指股跟涨金融哈。涨权指类似像台积电、鸿海，类似像群创，类似像华邦电，再加上金融类股指数。加权指数的一个生命线还是呈现一个高斗角的一个上扬，好，可是明显跌破与季线乖离最大的只有金融类股指数，而且加权指数在96222现货的部分没有背离的哦。可是呢，为什么反手做多金融期？好，因为它出现了一个五浪加 KD 背离的波段买讯。好，大盘没有背离，但是金融类股指数是位于背离，反而这一波第五波的一个行情，我认为它乖离补涨的一个机会，去创高的一个机会是最大，空间也有机会是最大的哈。那所以关于今天的这根长红，对于做期货的一个投资朋友来讲，我认为今天盘中这瞬间的转折点，你没有去掌握到的。好，加权指数收盘已经来到9840、9850点附近了。好，未来这一波一个多头，我认为，想要做多投资朋友哈，你也不必急了，不妨休息个几天，因为你已经错过了波段单绝佳的介入的位置点。好，你现在的策略就是等着跟着我们，等到这个加权指数见到一个波段的第五波的最高点的时间点，跟着刘老师掌握下一波段更大的行情。
我所说的今年最大波段的那一波变盘转折的一个行情。好，好的，这边我想直接开宗明义跟大家报告哦。加权指数三天不破962，短空是确认结束了哈。那尤其9788，好，9788是这个位置点，在9949隔天的这个位置点。好，如果加权指数是一个一，第二波，这里是个第三波，第三波本身走1、2、3、4、5的扩延，那这里是个3-4的 A、B、C 的集团，那理论上面第四波的反弹是绝对不会重叠9788的。好，所以为什么我们这个小短底9772站上的时间点，所有空单就全部停利补掉，然后顺势反手抢这个波段的短多单，好，直接尾盘真的往上拉了。好，可是投资朋友，我想要跟大家报告是说，虽然这里已经否认了1、2、3、4、5，14是不能够重叠的，好，所以至少一个五波下探，这个五波的一个规划的一个看法，很可能是这样子，1、2。好，这里是第三波，这里第四波，第五波已经结束了。好，来分时线图可以看得更清楚。从9949点，好，下探这里是第一波，这里是第二波。好，那接下来的第三波呢，应该是这样的一个走势，1、2、3、4、5。好，所以第三波本身已经扩延过，这里四波的反弹，然后下杀到9622。好，那今天那个强弹的确有可能，为什么我们也不做多？也主要原因是。那假设是这一个3、3、5，然后 A、B、C 反弹今天结束嘞。好，我想暂时是不用担心的。第一个分时指标的 K D 值今天是创高的。好，而且从加权指数的最高点9976，减掉最低点9622。好，那反弹不会过0.618压力，这个位置点它的位置在9840。那其实今天现货9841是站上的哈。好，所以我认为这个盘势格局有机会是刘老师在4月20号之后跟大家报告。好，我们是4天就已经大赚了500点，五浪加 KD 背离，多头一定要掌握这关键性的5到8天。好，要逃就勇敢用尽全力的逃，3天之后终于来到了9840点，确认不只是0.618的一个反弹。好，可是投资朋友，我想要跟大家报告的是，即便是这样，我已经告诉大家，由于第三波本身已经扩延过了，就算是第五波走回升波段，陌生的第五波它不会扩延的。这一波要是加权指数从这个9622上来的一个短波的一个反弹，即便是弹到这里的，好，可是往上走的空间真的已经相对有限了哈。所以刘老师在4月20号的一个位置点告诉大家哈，我们是已经大赚了这500点，也提醒你说这里也许还有最后一波多头逃命。好，告诉你说五浪加 KD 背离，大盘有机会进行一个最后的一个逃命反弹。好，可是投资朋友，你看到今天加权指数大涨的过程里面，我们来看。这张股票叫8201的无敌，好，来它再破底。好，这张股票叫银广，你老师还在天天锁涨停上台表演嘛？好，好，这个是沥青、光盛，好，沥青我有公开讲哦。好，同志们，你可以发现到这几档个股。在今天这种中小型的个股已经高档去投行成立的股票，今天加权指数即便大涨了123点，主跌段的股票连弹都不会弹，继续向它破底。好，继续主跌段的向它破底。所以刘老师为什么很担心？为什么我在上个礼拜的时间点告诉大家，好，投资朋友，你一定要自己心里面有个定位，就算是上来，你手上如果抱的是主跌段的股票，这一波。陌生第五波的一个行情，3500点行情，跟大家绝对都没关系的。好，跟大家都没有关系的。好，可是投资朋友，好，既然今天的一个关键性的中长红起来，我认为加权指数其实最可能的波形，有一半的机会应该是这样：从8879到9430，这里是第一波；下探到9078是第二波。
到9976本身走了12345波，这是主升段的扩盈波。好，这是下杀的一个第四波。那9622有机会是一个第四波流落底。问题是最后倒数的第五波，投资朋友，第五波不会扩延哦。好，那我们刚刚讲过了，最关键的是前面的这十个交易日，季线还在上扬，你还可以做多的位置点。如果刘老师真的要真心帮助大家，我真的希望说不只是我们开心啊。今天我们的玉金光又创波段新高啊！我们今天现买回群创，群创差一点喷出涨停板啊！可是投资朋友，你手上抱的是到今天为止加权指数才还在一个右下角，才刚刚推出加护病盘，它就已经开始要主升段往上攻击股票，还是我刚刚点到的这些个股？好，你听懂刘老师的意思吗？好，好，所以刘老师说，接下来盘势格局，我认为先跟大家报告非常关键的一个月。好，那尤其这三个交易日马上就是五一劳动节的一个3天的连假，那马上的又是五月份的一个第二周，就是所谓的母亲节了。好，刘老师今天要做的是，你跟着刘老师先把最后一波的陌生段逃命波把它交易起来。好，我的使命，我的任务，好，我的使命，我的任务是这样子。好，可是没有，刘老师真心的希望你有一个快乐的母亲节。好，我真心的希望你有一个快乐的母亲节。好，我说既然今天这根长红 K 出来了，刘老师就很开宗明义讲，应该还有拼，还可以去拼最后一波做多的机会，但是期货已经不值得你买了，随时你都要去找这个波段空讯了。但是嘞，你如果真的想做多，想要掌握到这一波多头，还有主升段的股票，它会就像我们三月下旬那时候跟大家讲，因为它的主升段的主流非常明确，所以你需要精挑细选1到3档股票，真的不需要多。你把你手上一档一档个股，把持股表写好，拿给刘老师，刘老师帮你换到刘老师认为有主升段股票来，而且我认为就是前面的3天到5天的时间可以买。你错过了接下来3到5天的时间，一口气把你的资金有效集中到接下来要主升段股票。我希望利用这5到8天的时间，我们每100万的资金，你去掌握到1、2个那个涨停板，真的测距拉开了，我们再把它留成波段股。这个就是刘老师在3月中旬、下旬的时间点告诉大家，哦，我们要去做最后一波做涨行情的时候的一个交易策略。今天也是如出一辙。好，而是把你这些已经主跌段即将下变盘转折的股票，好，刘老师公，我很爽快，我很直爽的。好，所以今天刘老师要回馈给大家，我真心的希望，接下来的这一批的主升段的股票，不论它是不是有机会复制前面的2个多礼拜的13根涨停板，好，刘老师每一档都公开事先预告，每天那个事先跟你预告解盘。你资金跟我集中，你才有办法把你手上主跌段向下股票成功的利用这，就只是短短剩下这10天的关键倒数时间，赶快把你的资金套现出来。那等到最后那个逃命点，真的今年的第二大浪主跌段的一个起跌点的时候，你手上主跌段的股票已经换成我们准备布空的股票。所以今天整节节目，刘老师说，我希望你把现阶段主跌段趋势的股票换成刘老师帮大家精挑细选的3档主升段的趋势股。好，目的是希望投资朋友，如果你报到这些主跌段向下的股票，好，刘老师真的不希望这个礼拜还创下整个一年来波段新低的股票，真的不想点名的，你心里面怎么快乐的去过个母亲节呢？好，这个礼拜天刘老师出去演讲，好，刚入会的岳林先生，好，跟刘老师说，他不敢告诉他的老婆说，他手上的股票已经亏了多少钱，来请刘老师帮忙。好，也许您也不敢让自己的家人，不敢让自己的老公知道说，这一波行情明明就是一个大多头的一个主升段，这2个月3-5成以上跌幅，已经主力十五群跑光股票，比比皆是哦。投资朋友，难道
你不担心你的老师早就已经把股票倒出来跑光了吗？那如果今年最后就是这一波行情，你难道不要掌握一个关键反击的机会吗？刘老师多么着急。好，所以下半段回来，刘老师告诉大家，真的你不必再等了，今年唯一这一次后，我说你手上主跌段股票你现在在担心了，你不用担心，刘老师帮你去推出这个母亲节礼物，目标就是希望把你主跌段股票换成主升段股票。你期货在低档区又去吹空又套牢的，那接下来盘势格局哪里应该补空翻多，什么时间点才可以让你再去出手，刘老师也帮你去解决你的问题。好，当然不像大家想的那么简单啦。好，那当然你从头到尾是空手了，投资朋友，在一个礼拜，在三个交易日，四月要结束了，今年三分之一就结束了，到现在为止你还没赚到钱吗？刘老师有没有告诉大家，在五月初之前，在五月中旬之前，今年最好做的就是这三个月的行情，投资朋友只剩下最后这一个月啦，有很多的股票这三个月的行情一错过，今年就没行情啦。好，所以你还不好好把握，我们在前一次的获利了结出清之后，四月上旬的获利已经全线13根涨停板完美结账之后，休息了刚好十天哦，这是十天到今天为止才初步大盘确认一个短空落底的讯号，有机会做出一个多头关键性反击。好，不论期货不论股票都一样，你要去掌握一个决定性的反击机会，前面这三天最重要，好不好？好，所以刘老师告诉大家，下半回来我会告诉你说我们选股的方向在哪里，但是我想要告诉大家，好，刘老师真心希望你有个快乐的母亲节，尤其两个多礼拜马上要母亲节了，好，我们目标就是利用这短短的十天把主跌段趋势的股票跟着刘老师只买三档主升段的主流股，帮你成功的解套，帮你这个紧急逃命资产管理的计划，帮你做一个换股的动作。好，你每100万资金如果在前一次跟着我们集中这些股票，投资朋友是代表130万一个获利机会的，你听得懂刘老师的意思吗？好，所以你不必再去问，你不必再去等刘老师说今年就唯一只有这一档，刘老师侧标上面写了哦，这一次的礼物你还错过就后悔一整年了，好吧？那我们只买三档，我们会集中在哪些选股的方向呢？休息两分钟之后，刘老师继续帮他解析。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期货、股票选择权。绝对报酬策略，多空双向灵活布局，您创富的最佳伙伴，02-6783777，02-6783777。亚洲投顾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用心、负责的态度，为您创造财富。市场的常胜军，股票、期货的赢家组合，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6578-3777，02-6578-3777。期货、股票选择权，绝对报酬策略，多空双向灵活布局，您创富的最佳伙伴，02-6578-3777，02-6578-3777。亚洲投顾，您财富的管理专家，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你担心瓦斯外泄危险吗？教你几个小撇步。瓦斯桶放室外，避免日晒，由瓦斯行安全技术人员定期检查瓦斯配管，
使用瓦斯要小心，居家安全好放心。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好，我们的现场哈，来，这个是4月17号公开跟大家预告，上跳三个缺口，你应该先把第三笔加码多单获利了结的3-4百亿的群创哈。那我们一买回，刘老师有没有跟大家预告，这是月线的主升段起涨，量缩震荡压回，你还是可以去做一个加码布局的动作，从15.2，好到昨天的低点大概是3.6块的一个位置点，反弹0.618的位置点在哪里？40.5块附近。今天是不是一个关键性的多方转折？这是我们4:42买回4月17号在15块钱获利了结的第三笔多单。好的，是朋友，你1000万的资金，你100万资金获利了结，是将近的赚了2根涨停板的价差。一买回来，当天又差点喷涨停板。好，来这一波盘是格局非常明显的面板族群群创还是这一波领涨。那有没有机会做一个向外扩延，就决定了接下来怎么样只买到3档，你可以买到最强势的主升段主流股。好，来，这是3406的玉金光，撮合才涨停，好，所以今天涨停真的一点意义都没有啦，你是尾盘偷拉的。但是重点是，这是刘老师在盘中一直在等要发涨停板的勾讯，后盘中一直有当冲卖压锁不上涨停，但是重点是334在盘中已经创新高的状况之下，都告诉你第五波是没有结束的哈。光学族群还会是这个波段的主流，但是这个位阶，投资朋友，你跟玉金光已经无缘了哈。第一个玉金光拉三角压收，我在演讲会有跟大家讲，最后的这第五波，现在第四档应该确认在这里落底。好，为什么今天要冲一根涨停板突破这三角压缩？它的目的是为了那个测量幅度的高点做什么？啊，不过这已经不是重点了。如果你已经知道光学股还是主流，我这边有下一档的玉金光会是谁？那有谁是结合玉金光跟群创的题材？它一定是这个波段最强势的标股嘛？好。这是2344的华邦电。好，我们是赚了38%之后，等一个买点。投资朋友，今天日 K D 低档红绿交叉买讯又出来了吼。那同样的，大盘不好或者即将反转时间点，投资朋友，这是生意柜指数吼。一个五浪的攻击波之后，已经整整休息快2年了。大 A 大 B。西波的向下震荡走了1、2、3、4、5波，我知道今天绝对不会有人跟你讲生技股啦齁。那投资朋友，你看连续2次的价格波低，周 KD 是不是已经出现第二次的低档背离？这不是波段的获利方程式吗？最有机会出主升段，意想不到突出前面的族群在哪里？现在只剩下选股的问题。好，所以刘老师说，投资朋友不必要再问，好，错过这一个。刘老师说，我的使命，我的任务是要帮大家换股。这是今年唯一一档急救换股的逃命任务，吼！我真的希望你有母亲节有一个很真挚、真诚的祝福，很快乐的母亲节。手上抱的主跌段腰斩的股票，你不会开心快乐啦。我这边有这个盘势还没有真正开始跌哦，才在第四波而已。你的股票如果已经进入主跌段，大盘多头第五波涨完，开始进入长空第二大浪主跌段怎么办？好，所以刘老师说，真的不希望只有我们的会员没有开心。好，今年唯一档的急救换股逃命任务，吼，股谱，我们的任务就是要利用了这个call讯，帮你持整之后集中到刘老师。我们不一定要买到3档，买对了就持续做一个加码就对了。一个月发发专案，其中一个月发发专案，起波一个月一路发专案，股谱12+3个月的发专案，好，绝对超值，好不好？你错过一定会后悔，因为今年就唯一这一档，这一档就类似我在1月20号告诉大家，我知道大家都怕，
那个时间点，加权指数还在9200点。我告诉大家，你在节前、过年前，我为什么要推出这样的专案？好，这是类似这样子的一个专案。今年唯一档，错过这三天不会有，就再等明年了哈。真挚的母亲节礼物，麻烦大家直接洽询刘老师的服务人员。预祝大家投资顺利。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请上台湾抗战网。期货、股票选择权，绝对报酬策略，多空双向灵活布局，您创富的最佳伙伴。02-678-3777，02-678-3777。亚洲投顾，您财富的管理专家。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期货、股票选择权。绝对报酬策略，多空双向灵活布局，您创富的最佳伙伴。02-2578-3777，02-2578-3777。超越大盘，领先市场，挑战自我，掌握行情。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坚强的研究团队，准确的多空操作，稳健的获利绩效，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开启非凡人生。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亚洲投顾，珍惜所托，真情照顾。咨询电话02-2578-3777，02-2578-3777。少年时辛苦打拼，为着厝内底的人，无外久时势，想一个就大汉啦。有一天才发现，咱已经老啊。嘿嘿，不过人老心未老，爱活了健康快乐。长照2.0，阮为您服务，阮甲您照顾，互您食老未孤单，快乐幸福心开阔。长照2.0，政府甲您做伴。